大家好，欢迎回来杰米车库。今天杰米带大家看一下由菲摩斯最新推出的1:10比例的大脚车，它是福特授权的 F100。老规矩啊，我们还是先看一下这个包装箱里除了车的本体还有什么。首先是呢一个中英文对照的说明书，里面有它的报价图、详细的配件列表，还有各种注意事项，建议小伙伴都要读一下。随车还有附赠这个车牌贴纸，质感非常好，我已经贴了一个在上面了。然后拆轮子的小扳手，然后还有多余的避震器调节环。然后它这个外观件我已经装完了，这上面有个射灯，还有尾部的抬头轮，我刚才已经装完了。然后就是由福斯代工的这一款4通的遥控器啊，里面还有很多可以调节的在下面。那这个遥控距离理论可以达到150米左右啊。OK， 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外观啊，这个是一个1:10比例的一个大脚车的一个造型啊。由于它是一个福特授权的一个车壳，所以说它这上面有福特的这个标志在上面。前面这个进气格栅也是非常的仿真啊。然后它的尺寸是476乘335乘240毫米这么大一个大小啊。轴距呢是294毫米啊，这么一个大脚车。我们可以看到前面它是用了一个非常结实的一个前防撞去保护它的车壳啊，在你前面受到撞击的时候，可以减少对你车壳前部的伤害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轮胎的直径还是相当的大啊，而且手感是非常的柔软的那种大脚胎。它这个尺寸达到了130毫米的直径70毫米的宽度一个人字形的大脚胎。这个滤震效果非常不错，这里要提一下它这个减震觉得这个减震确实真的不错，调校的非常的顺滑，非常丝滑。那整个车采用是一个 PC 车壳这样比普通的 PVC 更耐造、更坚固，加上整个车是比较轻的，所以说这个车比较不容易把车壳战损。然后固定的方式是用一个4个 R 扣，那有防丢的这个胶皮套在上面，还是挺好的。这种 R 扣能保证你在飞车的时候呢，不容易车壳就掉了。我们那种快拆，有一些快拆结构呢，虽然是比较美观，但这种也有好处就是车壳比较坚固在上面。然后后面还有一个抬头轮，还有它的后保险杠，这都是有的。我这个是一个红色的版本，它还有2种其他的配色也是都挺好看的。然后打开车壳这个方式非常容易就是轻轻一拉，车壳就抬起来了。它这个车壳里并没有那些走灯线这些就所以说是拿起来是很方便的。OK， 那我们仔细看一下这个底盘的结构它整体是用了一个尼龙车架然后电池是中指的设计比较均衡。然后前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前防撞非常的粗壮它并不是那种很软的那种结构，就是怎么说呢？它应该是为了尽量保护它的车壳不会受到严重的撞击，所以说它要用这个前面的防撞去接受最多的冲击力防止你的车壳损伤。然后它这个避震器非常的长然后上面调节环大家可以放在这里，前面这里还有一个防尘防泥的那种保护罩，防止损伤你的避震柱在这里。然后整个固定车壳支架这也是非常的结实。包括前面这个避震架都是蛮结实的也有不同的口味给你调节你的避震器的状态，下面有选择的，上面也有选择的备用的孔位。然后中间这是一个舵机，15千克的一个防水舵机。它这个电池仓的开启方式也是比较特别的我们把这个小扳手往后一扒，然后再按住这个往上一抬，就可以打开它的电池仓。然后大家可以把这个电池放进去。它车来的时候电池是安装好在这个位置的，然后呢我只需要往下一压，把这个卡住，然后把这个锁紧，这样呢整个电池仓就关上了。然后带的是 XT60 的插头它这个电池仓还是挺大的，上面有很多的余量。如果大家想换一个更大一点、更厚一点的电池呢，可以把这个海绵垫适当调整一下它这个电池仓的尺寸是152乘49.5乘30毫米大部分的那种 2S 锂电放进去都是没问题的然后我们看，这是一个2合1的40安的一个电条然后配的是一个550的有刷电机。如果大家以后想更新这个动力系统也是可以的这边有一个位置给你放接收机的位置，应该是还是可以的，开关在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到这整个车的这个上下摆臂都是非常的粗壮，再加上这个车我说这个车是非常的轻它应该是非常抗造的包括这个转向的这个拉杆非常的粗上摆臂下摆臂都很粗壮。所以整个车的感觉还是非常的结实还是那句话，车轻，再加上这个尼龙底盘非常的坚固，我其实用力去掰它都不会有什么形变大家可以看到侧面用了很多这种这种三角形的这种设计在里面，那就是为了加强它整个车底盘的一个韧性和耐久度底盘还是比较平滑的它前面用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倒角这个地方。
这样你过一些障碍的时候，不容易直接撞到你的车壳车底盘可以直接这么顺过来。再加底盘本来就已经很高，所以这个整个车的通过性应该是非常不错的。然后整个后面这个防撞系统也是跟前面一样，是这种非常结实的设计。我感觉就是为了保全你这个车壳在上面不会产生太多形变，把你的车壳压坏应该是这么回事。然后大家仔细看它这个接收机它上面有很多多余的插孔，它是可以外接一些灯的其实如果大家有想改把这个车加些灯的话，其实这个车的接收机上就是带这些灯的插口的，也是还不错的。但是我觉得这种车在外面就是娱乐车型嘛，大家都喜欢拿来造拿来飞。我估计加灯的话，其实就是因人而异吧，也有可能灯会比车更容易先战损那好，我们先通下电，看这个车转起来怎么样。OK， 那现在我们是遥控器装上4节5号电池，大家自备一下，然后打开这个遥控器的开关，然后我们开这个电调开关在这里，然后等待一下对频成功这样的话车就可以动了那个我建议大家呢，就是养成一个良好的习惯大家永远都是要先开遥控器，然后再开车上的开关。大家不玩的时候要先关这个接收机，然后再关这个遥控器防止意外发生。然后我们拿到车之后呢，大家最好还是没下地之前看一下这些转向有没有问题，油门有没有问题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车转起来怎么样油门的手感还是可以的就是它这个转速当然不是特别的快因为它毕竟只是一个550的有刷电机。如果大家想要的速度更快的话，就换一套无刷的系统应该都是可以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这遥控器里面的功能这面就是通道的转向的反转，油门的反转，然后对频键，然后我们这里有这个转向的微调，油门的微调，还有转向的舵量这都是有的。然后这边这个跳线呢，大家可以根据说明书调整原厂的话其实已经设好，大家就不用动了。OK， 那这一期飞摩斯最新推出的福特 F100这个大脚皮卡车的开箱就差不多到这里了。那我觉得这个车呢，首先外观真的是非常的不错我特别喜欢这个授权车壳这种复古式大脚车的这种感觉然后它整个车架用料也是比较扎实的。日后我也会拿这个车出去进行一些下地实测，还有外拍一类的。感兴趣的小伙伴请持续关注，有问题的小伙伴也请你踊跃在评论区留言。那好，我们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了，下期再见。